用1000度岩浆烤熟的鸵鸟蛋是什么样子的？准备一个比沙包还要大的鸵鸟蛋，然后拿出几块黑不溜秋的岩浆盐，把它们放进高温火炉中烧至融化，1小时后就能得到一罐1000度的麦芽糖浆，有些粘稠，还能拉丝。如果怕甜到掉牙，那就来几颗一打。实验很危险，一定要穿上特制的防护服。随后就可以开始制作煎蛋了。用道具把岩浆拿出来，紧接着倒在鸵鸟蛋上，因为太滑，岩浆都流到了底部。老外慢慢倒下，少量岩浆留在顶部。要不是为了吃颗完整的鸵鸟蛋，就应该给它的天灵盖开个孔。老外将鸵鸟蛋打开，发现上面熟了，下面没熟。之后又烧了一桶麦芽糖浆，再次倒在鸵鸟蛋上。这次岩浆很好的覆盖住了鸟蛋上，想必这次一定能成功。没一会，鸟蛋被烤得冒白烟，岩浆开始发黑定型，后面的蛋黄流露出来。我感觉老外这次又要失败。1个小时后，鸵鸟蛋不再冒烟。老外将岩浆盐掀开，发现鸵鸟蛋已经被烤熟。他取下一块蛋黄，放入口中，味道非常不错。这道岩浆烤鸵鸟蛋，健康又营养，干净又卫生。你确定不来一口？